回到提观点，每到连续假期的时候呢，国内景点总是人多车多，而且常常塞车塞到油性大减，而且很多人会抱怨说，在国内的旅游根本没有比较便宜呀，是不是真是如此？国内旅游的竞争力究竟如何呢？我们先来看一下啊，这是瑞士世界经济论坛所公布的2017年全球旅游竞争力的一个排行。您看到了前三名啊，全部都是欧洲国家，第一名是西班牙，第二名是法国，第三名则是德国。再来看到亚太地区呢，日本当然就是首选了，这是名列全球第四，十一名是香港，新加坡13，那么中国大陆15，南韩名列19。我们都知道日本跟韩国是现在国人最喜欢出游的一个国外的地区，那么至于台湾名列30。好，这个30也许您觉得名次不满意，但这已经是年年在进步当中了。我们都知道台湾呢是美丽之岛，那么国内旅游其实应该是很有潜力的，但为什么到现在为止排名只有30？能不能够增加更多的吸引力呢？我们先来看这一则报道。台湾国内旅游在过去一年内呈现了衰落的状态，而其中一个最主要的因素是受到了年金改革的影响。为什么这么说呢？退休人士的荷包缩水，因此大幅降低了消费的意愿。而其中还有另外一个因素，就是廉价航空的兴起。国人出国旅游现在已经渐渐地取代了国内旅游。国内旅游到底吸不吸引人？问题出在假日出游，看看这景象，车多，人潮挤爆，观光景点想填饱肚子，买个食物也好贵啊。懂得精打细算的民众发现，若国外旅游比国内旅游便宜，民众会如何选择，可想而知。只是现在有多数学者认为，从景点建设来看，国内有天空步道，也有天空之桥，很多景点长得太像，很难做出地方特色。台湾在其实在做一些建设的时候，如果我发现有一个县市如果做某件事情很成功的时候，大家都想要争相去模仿，而且大家都相信说我一定会做得比你更好，所以每一个人都，你做天空步道我也做天空步道，你可以是最高，我可以是最长，我可以是最宽，我可以是最浪漫最轻松，所以感觉好像有一些区隔，事实上它的本质又是一样的。常常国人就说台湾的国内旅游又贵又挤，好，那个贵其实它背后代表的意义是我花了钱换到什么，如果我花同样的钱我可以换到更多的体验，我当然会选择那个更多体验的旅游。好啦，那我们说回来台湾的旅游，如果像走到哪里都长得是一样，吃到的夜市内容也一样，那么我为什么要花这个钱去做这件事情？国内旅游如何吸客上门，不论是国人还是观光客，特色和诱因仍是最大关键。根据交通部观光局最新统计，全世界各国来台旅客2016年1069279人，2017年1073906001人，成长仅有0.46%。对外籍观光客比较有深刻印象的就是台湾国际热气球嘉年华，即便是在平日举办也能维持热潮。这几年韩流带动观光，南韩政府就对不同地区旅客制定差异化观光政策，针对于东南亚国家观光客推出拍摄韩剧旅游景点，欧美观光客主打24小时，推出夜游和音乐游览。2018全球最多人到访城市排行榜，则在前十名当中有4个亚洲国家，而其中位居第一名的就是泰国曼谷，达到了2198万人。但最美的风景是人哦，人是台湾的人是非常友善的，但台湾的旅游环境并不友善。好，举例来说，我们到了桃园机场的时候，如果要坐巴士到不同的乡镇，你到了这个桃园机场的这个巴士点上面，你会看到它的分类是巴士公司，不只是国际旅客，我们有没有站在旅游消费者的点角度去思考他整个游程对他来说最有利的。现在政府提出补贴，就像给了一帖感冒药，确实可以短暂增加消费，增加业者收入，但长期一直给药对台湾观光发展未必是好事，唯有做出各地特色和差异化，就有机会将观光客吸进台湾。
好，以春游来说，如果想要赏樱花的话，你会选择到阿里山或者选择到日本韩国呢？还有如果你想要享受海边的美景甚至是浮潜的话，你会去帛琉或东南亚地区，或者会选择垦丁呢？好，我们就来看一下哈，这是2017 Visa 旅游意向调查，你会看到了，其实有75%台湾民众的年假是少于15天的，但是呢整体来说会有64.5%的民众他会用它大概一半以上的这个年假用来出国，只有30%年假出国占35.5%，这意味着什么呢？台湾是不是又贵又挤，让大家都喜欢想要出国哈？还有我们刚刚讲说，国内旅游并没有比较便宜，到底是一种迷思、一种刻板印象，或者是一种事实呢？其实我觉得贵跟挤这个，要看它所带给消费者的附加价值有没有到。比如说像以最近来讲，日韩他们算是陆陆续续的一个赏樱季，那以赏樱季来说，它不论是车票或者是说像机票甚至于住宿的部分，其实也都有大概10%到30%左右的一个成长。那知名的赏樱圣地就更不用讲了，那个是人满为患的一个状态。所以如果说在国内旅游的部分，其实又贵又挤这件事情要看它的附加价值。我们也一直提到说，日本来说好像是吸引非常多的国人会愿意前往的。刚刚主持人也有提到，如果说当你真的要浮潜或想要玩水的时候，您会选择像是日本冲绳，或者说是像台湾的垦丁，很多消费者会拿这两个地方来做一个比较。那你看，如果说在差不多的一个饭店等级的时候，价钱是差不多的。那像是如果说像两个地方也都有非常知名的海参馆，那它其实售价的费用、门票也是差不多的。如果说以冲绳跟垦丁来讲，消费者会觉得说，感觉我去的一个冲绳好像有一个出国的感觉，而且它的物价其实跟台湾也差不多。再来的话，那边的治安其实是非常好的，而且在台湾到冲绳的时间也只要75分钟的一个飞机，所以消费者就觉得说，感觉出国好像诱因会高一些。是，所以这就是国内的观光必须要加把劲的地方哈。陈老师，您觉得如何？目前国内的观光是不是真的有亟待改进之处？我常常在讲哈，就是说这个旅游观光里面有三个要素，我想可以从这三个要素我们来着手来想啊，怎么去做。第一个要素就是我称就是叫三个 A 啊，第一个 A 就叫 attraction 啊，就是要有吸引力。除了我们自己国人以外，国际的观光客会不会来？刚刚提到的台东好多的气球，还有现在最近才看到的，当然那个元宵灯会它是一个短暂性的，可是我们看到这个热潮为什么？因为它在这个元宵灯会里面有一些创新的活动。第二个 A 是 accommodation， 就是我们所谓住宿。当然所以现在政府的着手的这个点呢，也是对的，就是要让人家来这边多停留，那我让你这个有一些补助，你就会在那边多待一些，那你消费其他的活动就自然会增加。第三个呢叫做Accessibility， 什么叫 accessibility？ 就叫可及性。那譬如说，我们就以这个宜兰的状况来看，大家这个都很喜欢到宜兰去旅游，那每次碰到这个国五就塞车，所以交通的不便跟可及性不够的话，那这个绝对会降低它的这个观光的这些吸引力，或者是来客的一个意愿。刚刚老师提到了要建立特色这一点，随着大家现在经济能力越来越好了哈，所以呢，现在旅游其实已经成为大家生活的一个部分了哈。那么尤其是出国旅游这个部分，那么所以呢，在行程规划上面，其实对旅游业者来讲也已经是开始是大挑战，对不对？你要怎么样推陈出新，能够让大家觉得说，很新鲜，然后不会感到疲乏，这是很重要一点。以我自己参团的一个经验，他们就说现在也都想方设法要设计一些旅游。为什么？因为我们刚刚在新闻报道当中也提到，现在有联航，对不对？的竞争，那国外的旅游住宿可能你上网去订就可以了，所以仰赖旅行社的感觉就是说好像越来越少。听说有一些业者还会利用大数据的方式来规划行程，是这样吗？现在消费行为大部分都什么样？人手一机，其实都跟搜寻还有数位化脱离不了关系，只要你有这样的行为产生，数据分析就因应而生，就会不断跑出数据。那你不用跟我说你想要什么，我就知道说我知道你现在在找什么。所以呢，比如说以国旅的举例来说好了，国旅一般来讲，我们有发现三个要素。从数据上来说，第一个，大部分他们会要搜寻资料，通常不会太久以前做规划，他们的规划期很短，大概平均大概2周左右的时间就会去做国旅的规划。第二个规划是
通常人数不多，大概都会维持大概2到4个人或2到6个人左右就会出发。在第三人的话，时间不长，他们大部分规划行程都是以1到3天为主要的一个诉求点。也因为这样，所以我们会包装像是一日游啦，或者是2日游啊这样的行程。可以举例的是，像国旅在去年，宝可梦有跟嘉义还有台南县政府合作，所以那时候非常多人一窝蜂的会想说，哦，要去那边抓宝。对，那其实一开始的时候，我们想说，哦，感觉好像在2、3年前他刚进台湾的时候很热，就会想说，哎，这样的族群是不是已经消失了？可是那时候我们从数据上也分析到。当嘉义提出说，哎，要跟宝可梦合作这样子的一个打怪行程的时候，我们就有发现那个搜寻热度是很高的。马上我们就因应的，哎，伸出了一日游的打怪专车。我们可能从几个地方出发，然后大家上车以后，甚至我们上面呢会就是那领队都会做一些功课，就跟大家说，哎，等一下我们打的那只怪啊，可能是哪边才有的，会做一下简单的说明。那时候从数据上分析来说，它的搜寻率高之外，因为我知道你有搜寻。我知道你有点击过相关的新闻，也就是你可能对这个东西是有兴趣的。相关商品包装完以后呢，我也透过一些管道去发这样的资讯给你，因为你有兴趣，你就愿意去点击，你也就比较容易成交，就是完全的针对你的需求，就是你透过大数据知道说，哎，民众有这样的需求，然后直接去量身定做这样的行程了哈。那有的时候则是季节，比如说像现在是春天啦，听说有一些行程就是客人会主动来报道，比如说离岛游，对不对？其实以现在来说的话，离岛一定是最热的，像是马祖的蓝眼泪，那几乎是就是现在时间点，它自己本身的搜寻率跟订购率就会增加大概30%左右。我们不用太特别推广的时候，消费者自己就会说，哎，你们那开卖了没？那再来还有一个很热的也是澎湖离岛，那澎湖的话，花火节在3、4月的时候，很多消费者自己就会报道。那我觉得这两个离岛有一个很大的特性，就是你旺季的价钱跟你淡季的价钱其实落差非常大的，所以。其实像淡季的时候，我们可能得砍对折再做反手，都卖不出去。消费者就是这个时间点，因为这个活动，因为有这样子一个特色，他才愿意去前往。我们其实国内也有一些秘境可以推荐，像最近很多国外赏樱嘛，哎，台湾也很疯赏樱啊，对不对？那其实，在台湾赏樱的时候，我觉得我可以介绍一个点是桃园拉拉山。大概一般人对于桃园拉拉山的印象，可能就是哦水蜜桃，可其实在那边有一个恩爱农场，是现在社群上非常。很火红的一个秘境推荐，它就是有非常大一片的樱花，非常非常的漂亮。再来的话，像是宜兰，因为其实宜兰苏澳离大台北地区很近嘛，那宜兰苏澳有个地方叫做粉鸟岭渔港，那这个的话其实是在去年大概8、9月，它整个把木栈道啊所有的设施都重新的装修了以后才开放的，所以在以前其实也有人会去，但是都会是自己偷跑进去的，其实是非常危险。可是去年呢，整个装潢好之后呢，哎，它就有开放，所以算是一个新的景点。对，它算是一个比较新的景点，有一个号称小七星潭的号称。那因为离台北近嘛，所以观光客愿意前往宜兰的意愿就会比较高。对。那再来，因为去年因为花莲有地震的关系，所以其实那段时间有一些比较大的景点，它就是可能不方便前往。是，但也因为这样子呢，就是旅客已经到花莲观光了嘛，就意外的发现有一些比较秘境的，那这个应该是原住民的那个用，就是用语。这个我真的还没去过嘞。对，拉索埃涌泉生态园区，它其实去的话，真的就是一个未开放的一个，就是非常原始生态的一个地方。那边有非常就是有一些池子，那边的池子的水非常的干净，像很多社群网站啊，或是那种 IG 拍下，甚至于还有号称是天上掉下来的眼泪，因为它。非常的蓝，而且非常的清澈，所以像这几个地方呢，它是最近呢可能就是比较火红的一些秘境，然后提供给大家参考，是也很值得大家去哦。不过很重要的一点，这么漂亮的地方不要去破坏，因为其实观光哦有时候很担心，就是很希望人来，可是也很怕观光客会造成一些破坏。好，那么各县市我们都知道现在都在力拼观光了啊，但是怎么样能够长久经营而不是一时兴起呢？还有我们周边国家常常拿日韩两国来做比较哦，我们马上回来继续聊，请别走开。